装修果然不能听父母劝，入住后才发现，我被爸妈理解的装修真的越用越像。原本这个快讲，爸妈说打个柜子完事，有偏不，挂不了几件衣服，甲醛还散不完，还不如大胆一点，不砌墙不打柜，直接上墙金属衣柜，只用一块洞洞板，3平米衣柜就水灵灵的出来。洞洞板用卡槽固定，将洞洞板推进去，再用螺丝加固。日常挂帽子衣物最实用，还有师傅上门装金属架，嘎嘎结实，挂我个美男子都没问题。我这个懒人是不可能叠衣服的，全做成挂衣区，衣服全挂着方便搭配，关键还很灵活，网板轻轻一抬就能调整。没甲醛，不用叠衣服，还这么灵活的3平米衣柜，连木工师傅都说，真是麻雀啄牛屁股，确实牛逼。